我们实在是太熟了。对，因为我之前合作过好多次，然后有很多出圈的舞蹈其实都是袁岩老师编的，比如说之前那个《如梦令》是袁岩老师编的。包括台上的这些人也是经常合作，见过太多次，就是太熟了。然后平时都是被虐的，今天终于能坐在这里看了。其实袁岩老师的舞蹈看似好像很简单，但是其实他都是那种，虽然很慢，但是他的控制就是必须要非常的准，然后卡点非常的难。大家肉眼看会觉得很简单，但是我跟他上课的时候我真的学不会，然后他们在那拍视频，然后我工作人员在那狂笑，就是其实还是很难的。然后也是希望更多的小众舞种能在这个节目上给大家科普的。各位主理人下午好，欢迎来到了不起客厅。就和上一季相比的话，这一季这一季有226位选手在第一轮的时候然后有21个舞团。是，我觉得第二季会相比第一季更专业很多，很多的，因为来的一全部都是一些像国内已经有很有名的厂牌和舞团了，所以我觉得会比第一季更有难度。今年都是专业的舞者，其实我还蛮期待的。对啊，期待有没有认识的？下面看到有认识的脸比较熟的或者期待的选手，袁野。对。他们的风格是，也是我挺喜欢哪个风格，也是这次我本来就是因为我发了非常多的视频，说我想尝试跟上一季不一样的风格，其实也有那种Jazz Power Jazz Girls Hip Hop， 或者是一些暗黑系的东西，或者是一些卡点，就是算是现代跟街舞的结合吧，就是比较卡点的一些东西。对，然后我觉得袁野也是非常非常小众的一个风格，他是那种因为现在很多 jazz 其实是改编过的，就是编舞的 jazz， 但是国外的 jazz 其实就是袁野老师的那种 jazz， 对，就是最原始的 jazz， 有基本功在里面的。They keep saying jazz, right? Jazz, 爵士。Jess. I keep hearing Jess, Jess my name. I think Jess. You have name, Kaji. So your show, every moment, Kaji. 我看到一个舞团在台下，我挺惊讶的。FDC. Oh, 因为他是我另外一个节目的冠军。五四大门。他在我们那边的时候，他比较没有在 routine 的时候，他会比较在后面一点，但是当他需要他的时候，他会很亮，因为他是跳 popping。对，所以就是我看到他们，哇，我挺惊讶的，就是我有立刻说了一下加油，就是觉得他们应该背负了很大压力，因为首先他们是大学舞社嘛，但是其他可能有一些是已经磨练很久，对，很成熟的。只有他们一个是大学舞社，只有这一支。今天也看到苏苏嘛，就是苏恋雅带他们，对。然后还有我也认识是 Triple S， Triple S 都认识，因为我之前是丁丁帮我编过两个演出嘛，然后他们里面也有几个参赛的妹妹们，他们那个时候有替我跳，对，所以我看到他们也是觉得挺开心，他们水准也很高。天啊，廖博哥你快科普一下吧，就这次下面那些 Alex 我看也坐在台上，对， Alex 我们上一届的老师，他自己带了一个团，对，还有吗？还有吗？我觉得好多知识点。这一次还有一个队伍叫做VS， 是石头和杨文浩的学生女学生们组的一个队。Popping， 对，就是中国的两个 Popping 的 OG， 然后他们的两地的学生，然后组成一个队伍。哇，期待。我觉得这一季会相对上一季更专业很多，对，专业很多，而且舞种全部划分开，非常全面。而且明天 R&B crew 里面帮跳有 Eleven， 哦，对，十一吗？
对，十一，然后他为了带他的就是新的小朋友，他过来就是为他们帮跳，帮跳，听说有很多帮跳，队长帮跳，因为他很久没有出来跳，所以明天真的很期待，明天可以完全当成一个对 on the ground 的起舞比赛来看，真的非常。突然有点头发麻了，好期待，我赶紧吃吧，吃完我们回家睡觉，明天看比赛了。而且卷得很厉害，期待，真的很期待，真的可以期待。哎，我们现在要进入到一个互送礼物的环节，我这有几张签，然后主理人要依次抽签，然后你要问他这个礼物准备的会是一个什么方向，他只能回答是或者不是。来，李斯，高瀚宇。哦，哎，搞笑的。哎，别说，还蛮有意思的哦，变得更高。是还是不是？还真的是弹簧，我也不知道。确实蛮难的，它真的不好猜。那就直接拿出来吧。嗯，哇，这么大，看起来很好玩。那我打开看一下吧。哇，猜礼物啦！哇，这什么？这什么？喂，这鞋好可爱啊！但是好适合你哦，好可爱，好适合你哦。这是给狗狗的吗？你啥？给 baby 的，给小孩的。那我来解释一下，这个是婴儿的学步鞋。婴儿的学步鞋。首先你说它很有趣，它看起来是不是很有趣？是很可爱。它可以让你变得更好。不是你可不可以解释一下送这个的原因是什么？我们今天不是 baby shower 哎。止汗液。止汗液。止汗液啊，是谁啊？好的，唐的偶像世界冠军，是谁？是你？我可以更好，可以更好，可以。你试试看拍广告的感觉。好的，对 OK。男人味，男人味。好的，是谁？男人味。你知道吗？还好这个是抽奖抽到，如果有人特意送你一个止汗的，就代表你要注意。啊，对，抽奖抽到，那这个送礼环节真的特别棒。再来一轮吧。杰西卡老师已经完全受不了，这左边耳朵回去都耳鸣。对不起，我离远一点，离远一点，对不起。其实大家今天都是第一次来到我们了不起客厅，也给我们这个小客厅可以来留一个小纪念品。可以，是一个好人，再给他吃个教具。头疼。哇！哇哇哇哇！哦。这个也是很高级，哇，很高级，很厉害，哇，这还是遥控的，啊，这个应该是可以调节温度的吧？对的，我也想去搞一个，哎呦，买一个，买一个，可以的，啊，这个好舒服，好，再发链接，发链接给大家，谢谢，谢谢，哎呀，不用发链接，就送给大家一人一个，谢谢 ，Thank you。首先你说它很有趣，它看起来是不是很有趣，很可爱，它可以让你变得更好。不是你可不可以解释一下送这个的原因是什么？我们今天不是 baby shower 哎。没有，因为是这样的，因为我其实一直对我自己而言，我其实有遗憾，就是没有从小学跳舞，我是半路出家的，然后就是其实学的有一搭没一搭的，所以如果我未来生孩子，我一定会让他学跳舞，当然不一定跳得多好，因为我觉得跳舞真的可以让人变得很快乐，而且也可以培养一个人的自信心。OK， 我觉得脑洞蛮大的，但真的很可爱，我好喜欢那个，这个、好喜欢，我真的好喜欢。汉宇，先抽一个看一看是谁，抽到自己就放回来。溜溜，赞多哦，好，感觉礼物会很好哎。这个是不是进口的？进口的是什么？我
我也不太知道要怎么说进口。他说是进口的吗？就是国外来的呀。哦，不是。